匹马，是敬神的人，他们有着神一般的力量，肩负着驱逐邪恶和安抚族人的重任。同时，匹马师也是我们大湘西人与鬼神沟通的桥梁，是湘西最尊敬的人，所以他们的祝福也是最灵验的。首先为大家带来的是湘西三大古谜之一陈州府定数的表演。陈州府定数的内容有很多，包括定鸡、定米、定制人等等身边一切可移动的物体。而今天为大家带来的是定米。道具呢很简单，只有一坛子的米和一根被削尖的木棒。匹马师会施法术将米定住，然后把削尖的木棒插在米里，连同整个坛子一同提起。想想我们普通人根本无法做到用一根被削尖的木棒提起整个米坛，而今天匹马师会不会成功呢？我们拭目以待。当然，成功提起的一刻，也别忘了送上大家的掌声。好，准备，真的可以提起来吗？成功了，朋友们！这就是我们大湘西最神秘的乌奴文化陈州府的定米。匹马师将会把这一坛定制的米挂在我身旁的道具上。稍后呢，我们也会一一来检验这些道具，包括米是不是可以松散、流畅、自然的倒出来，或者说木棒和米坛是不是装有什么机关，甚至大家可以亲自来触摸一道。定米完成，接下来为大家带来的是阿普匹马的不传之秘——仙人合竹。这是取材于一根竹子上的两根普通的竹条。匹马师会施法术，将两根竹条在没有接受到任何外力的作用条件下，自动平行合拢。当合拢的一刻，罗神会来到我们身边，给我们带来好运和平安。现在我们需要在场内邀请2位诚心诚意的好朋友一同来参与我们的合竹。我们需要一男一女2位好朋友，来对我们乌奴文化感兴趣的，或者说想零距离接触乌奴文化的朋友，请举手示意一下，我们的阿哥会邀请到您。千载难逢的机会啊，能够零距离的得到罗神的保佑，罗神是会给我们带来好运和平安。好，我们的2位朋友已经产生了，来，请快步走到舞台的中间，分别站在竹条的两端。也在这里提醒2位朋友，来到我们神秘的张家界，乌奴文化是非物质文化遗产中的历史瑰宝，所以2位一定要诚心诚意、尊敬并且接受我们的文化。来，请2位朋友站在竹条两端，双腿并拢，双手摊开，掌心朝上，诚心诚意接受匹马师这2位的洗礼以及祝福。其实按照道理来说，2位在合竹之前是要全身沐浴更衣，但是今天现场条件有限，匹马师将会用1碗9龙水和2位做一个洗礼。为什么要做洗礼呢？意味着去除心灵的尘埃和摒除思想的嘈杂。因为在合竹的时候啊，2位的思想不能太复杂，不能有任何杂乱的思想扰乱自己的情绪，或者说思想包袱太重，否则的话，我们的合竹是非常的费时而且费力。来，请2位朋友按照我们阿哥的指示，握住竹条的两端，架在自己的腰间，双腿并拢，双脚呈外8字形，身体要站直，不要前倾，也不要后仰，2根竹条要保持自然的平行，不能一高一低，更加不能来回的晃动。
合竹的时候不要对竹条施加任何的外力，身体放松，保持好姿势。来，合竹开始。现场所有的朋友可以通过大屏幕观察到竹条的变化，也在这里提醒两位朋友，能够零距离接触到乌诺文化，机会千载难逢，所以两位一定要诚心诚意，只有至诚至敬，才能得到罗神的保佑。在合竹的时候，当你感受到那股力的时候，一定要去顺从这股力，千万不要抗拒。其实啊，在事后有朋友跟我说，在合竹的时候特别的想用力去掰开竹条，这是非常不对的啊。罗神是合竹是罗神的旨意，所以两位一定要诚心诚意，只有诚心诚意才能够得到罗神的保佑。感受到那股力的时候，就去顺从它。我看到竹条有在向中间收拢啊，千万不要晃动，也不要抗拒这股力，还在收紧。诚心诚意，还差一点点，还差一点点，两位不要紧张，放松心情啊。好，合竹成功，掌声送给两位骑马师。来，请两位朋友站在我的身旁，来，站近一点点，面向着所有的观众。首先，我们来检验一下第一轮的道具，看有没有问题。首先是米，好，我们可以看到米是非常松散流畅、自然的倒出来，应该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来，阿妹带大家检查一下木棒和米坛有没有什么问题。来，阿妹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来，阿哥也检查一下。来，阿哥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好，没有问题，请大家把掌声送给今年77岁高龄的阿普提马，两位提马师辛苦了。接下来两位朋友啊，非常的幸运，因为不可能每一位都能够零距离的接触到乌诺文化，所以呢，在这里借助两位一同向大家分享。首先问一下，阿妹来自哪里？辽宁。辽宁啊，来，阿哥来自哪里？福建。福建啊，两位呢可能不认识，但是我在这里跟大家保证，两位绝对不是我们请来的托。来，再问一下阿妹啊，刚刚在合竹的时候有没有对竹条使力？没有。那你感觉到那股力是来自哪里呢？不知道。不知道。来，阿哥，你刚刚对竹条使力了吗？没有。那你感觉到那股力是来自哪里？空气中。空气中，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合竹成功后的感受或者感想，跟大家一同来分享。感觉就是挺神奇的，就是自己确实没有动到那个竹条，但是它就是有外力作用，直接就合拢了。来，阿妹也跟大家来分享几句。就是很神奇。就是很神奇，我也相信现场的所有的朋友都是跟你们两位一样，也是觉得非常的神奇。其实对于我们乌诺文化，很多种现象至今也是无法从科学的角度去解释。但是对于合竹呢，我们就有两种说法。第一种，如果上来合竹是一对相识的恋人，合竹成功的话，那就说明这对恋人是今生今世、永世轮回都会在一起，永不分开。说到这呢，我就顺便问一下阿妹啊，有男朋友了吗？我结婚了。结婚了，老公来了吗？没有。那就好。来，阿哥有女朋友了吗？没有。没有，那正好，她老公没来。开个小小的玩笑啊！很显然，两位是属于第二种情况。如果上来合竹不是一对恋人，合竹成功的话，那就说明两位的内心是非常的坦荡、耿直、善良。两位是一辈子不可能去做亏心事，一辈子不可能去做违背良心事的好人。罗神会保佑两位一辈子平安幸福。我们的阿哥会给两位送上纪念品，希望两位在张家界玩得开心，玩得愉快。朋友们，掌声欢送！